天文大樓第二天來看這屏東東港的東陣里呢，是因為有加派這抽水機，所以船頭路的積水是平淹過，還閣較低。也毋過沿海五路有100外戶也是受到影響的。另外，今仔日這東港外海風影也是真大，東流線除了連營厝在中島進前有船幫以外，其他的業者今仔日攏停駛。民眾手提早頓撩水行出來，準備要去上班。這是天文大把樓第二天，原本熬積水的東港東經理船頭路，這屆有加派抽水機，無像淹過這麼嚴重。不過沿海五路嘛是有180戶受影響。雖然積水大約到腳目懸，但是水攏積到車庫內底，出入無介方便。居民只有無奈等水慢慢仔摕。樓梯就小啊，啊，厝安尼要安怎處理？啊，無處理啊。無處理的哦。啊，食的厝裡攏有食的啦吼。青菜啦，大嫂都會。這樣出入上班是不是都比較麻煩？對啊，對啊，只是那邊比較嚴重，我們這邊應該是還好。鏡頭轉到東流線碼頭邊，因為大樓的關係，港口內的水一直拍對岸頂來，而且上船的通道比平常時佫較懸。業者透早就把水閘緊關起來，避免海水佫衝到辦公室。因為氣象署有發布海上強風特報，烏水溝邊境風力有6至7級，行船危險。東流線除了連營厝船班有到中島，其他業者13下晡就趕緊宣布暫時停駛。外面的浪都2公尺高，開起來對船不太好。對乘客有點那個啦，有點壓力。所以今天是整天沒有開，一整天不開。這波天文年度大樓，佮加上強風特報，互船運業者足細緻，驚發生狀況。氣象資料表示，14和15是大樓水位上懸的2天，民眾愛小心戒備。記者柯明哲，屏東報道。